搭上轻轨，我发现了一个以赛车为主题的游乐园，而且还拥有一个来自日本的知名赛车道。最厉害的是，这个赛车道啊，除了日本以外，只有台湾有哦。有没有听到这个欢乐的音乐啊？我们现在来到了游乐园耶！哇，我觉得我瞬间年轻了10岁。那它这个啊，游乐园很特别，是以赛道为主题的，所以这里有很多的设施可以让你尝试。我现在啊，要去体验他们的越野车哦。嗯，游乐园怎么可以开越野车啊？很特别吧？走。千万不要小看这个越野车，因为这趟驾驶是要评分的。体验中啊，它会根据玩家的驾驶技巧给予分数，然后它在路上啊也会有设置一些障碍的坡道，甚至是水炸弹，太真实了吧！哇，不知道其实吗？有驾照哎，就是他说你只要70分，他就会有驾照哦。而且啊，沿路你只要撞到墙壁，他就会扣分，然后要去压那个地上，就会有得分。他就是要让你体验那种刺激感，所以你一定要去压地上的那些障碍，这样开的不太好。但我觉得我可以开得更好，手有点酸酸的。体验完了越野车，我想啊，我已经通过了入门考验了。那接下来我要去征服这个游乐园最重要、最知名、最非去不可的，这里就是他们的赛道啦。如果你是喜欢开卡丁车的，一定要来。但是呢，在开卡丁车之前呢，我们还是要先上一下驾训课，他们会教你们如何安全的驾驶。Go。为了保护每位游客的安全，在体验之前啊，都要先上一堂讲习的课程，接着教练就会帮你选择最适合自己的护具，然后啊，我们就可以用最帅气的姿势上场啦。我现在着装完毕啦，觉得这一身超帅的。我刚刚听他们讲说新手啊可能要1分钟绕完一圈，我觉得我应该可以40秒吧，应该可以吧。期待安全驾驶 Go。 这个赛道的体验时间大概是10分钟，每一圈啊都会记录成成绩，在一圈又一圈的过程中创造最佳记录，就是这个赛车最迷人的地方了。哇，开了这么多圈，其实有一点点累耶，因为我都在竞速，想说想要破自己的记录。虽然今天天气有点凉，但是开完其实我都有点流汗了。如果啊，你平常是一个喜欢开快车的人，但是在马路上呢不安全，很适合来这里哦。如果你喜欢那种飙速的感觉，这里啦，而且这里又可以让你有一种啊，冲，就是一直冲，打破自己记录的那种，就是对自己的那种竞争心。超好玩的，我今天43秒，他们说很厉害了耶，希望我以后可以到30。这个乐园真的很丰富耶，除了刚刚体验的赛车之外啊，他们还有许多刺激好玩的设施。我特别要提一下他们的摩天轮，它运转的速度真的不愧是一个赛车主题乐园，这里真的很好玩耶，玩到我都不想离开了。